好了吗？好了。这边是我们的一个点型，激光出来一个点，它就是一个点，这是一个点型。动手。好，再过来是一个线型，这是一个线型，这是一个线型。哎，哦，线为什么是宽这么多啊？我调到最大。哦。这是一个 O 型，这边的话是双 O， 这是我们的双 O 模式。再过来是我们的效果最好的三角模式，这是我们的三角模式。为什么说它效果最好？滴水稍等给你解释一下。这是8字模式，这是我们6种模式。三角模式说它最好，是因为三角模式它包括了线型和 O 型，它结合在一起就是三角。三角直接可以顶替掉线型和 O 型焊接，这就是我说的最好的模式。就漂亮一些，效果更好，更漂亮，然后鱼鳞纹直接呈现出来。8字形是2个三角。这边调节的模式，这边是摆幅的宽度，这是摆幅的速度，摆幅那个每秒钟摆幅120个三角形。这边给你们看一下焊接效果。这是什么模式？这是三角形焊接模式，适用于任何焊接效果。这就是随意焊接出的效果，这个就是随意焊的效果。O 呢放大中间线呢，你受湿的情况下，中间的拧不掉。只有这个来了三角，你们实际测试的话，这个能量是最强的。对，最宽有多宽？最宽是50宽。这就是拼焊。多打一个这种样子，在展示上的时候，给客户介绍让你看一下。这是你们可以切一下。还不是很长这个位置。没事，差一点点无所谓。来，你这边的话，对，尽量对齐一点。啊，你看，你先拍这个风。好吧。跟这个直对，不好意思。成功了，上午也不给。有